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圣光。现在的位置在江子寮公园，等等准备登山去江子寮绝壁。如果你停在江子寮公园这边，在小公园的对面就有一个公共厕所，可以在登山前小解一下，或洗湿毛巾之类的。从停车格走到底后，这边右转往江子寮绝壁的方向走。路口这边有一个江子寮绝壁方向的指示牌，右转后没多久就会看到江子寮公园的入口。如果有小朋友的话，不妨在登山前或下山后，带小朋友到公园里游玩一下。公园入口的左边有一条比较小条的路，往这条小路走，继续往江子寮绝壁的方向去。入口处一样有一个指示牌，并标示距离江子寮绝壁还有多远。画面上可能看不太出来，但从这里开始就会明显感觉到开始在上山。我自己在走这里的感觉，坡度应该至少超过30度的角度，所以你在走的时候，小腿肌肉受到的刺激还蛮多的，非常适合锻炼小腿肌肉。我今天自己走完一趟之后，是觉得从公园开始走还蛮不错的。除了距离行程比较适合我以外，走在这一段上山小路，看着两旁的花花草草，心情也跟着蛮轻松愉快。当看到这些绿色围篱和凉亭的时候，代表第二个停车场快到了。走上来之后，右手边就会看到一个凉亭，也可以在这边做第一次的休息。凉亭前面这一片空地就是停车场。从江子寮公园开始走到这边的时间，大约是15到20分钟。过了第二个停车场，继续往前走，路面开始变得比较偏向铺水泥的洗石路。这边有第二个洗手间，不过这边就只有单一间而已，不像公园停车场对面那个有男女分间。这里路面的坡度就没有刚刚前面那一段陡，走起来算蛮轻松的。这里开始就有一种被山包围起来的感觉，开始觉得比较凉快。抬头向远方看去，可以隐约看到绝壁，还有很多高耸的山峰，沿路不绝的丛林声震耳欲聋。看到这个岔路的时候，就代表绝壁登山口快到了，也是第3个停车场。上来之后，在登山口处还有最后一个洗手间，但我是比较建议使用前2个洗手间，因
因为这个洗手间没有洗手台。登山口的右侧还有一块小空地可以停车，但这里的话就只适合停机车，所以如果是开车来的话，建议就是停放在姜子寮公园的停车格，或者是半山腰的停车场。从半山腰的停车场走到登山口的时间也差不多是15到20分钟。踏上登山的石阶后，第一个感觉就是忍不住想赞叹一下，当时整修铺设这些步道的功能。一块块又大又厚重的石头，除了搬运的困难之外，又可以铺设的这么整齐，整路还蛮平坦好走，坡度也不算陡，步道两侧也都有设置一些石椅石桌的功能休息的空间。步道的尾段是顺着一些大岩石搭建，今天的水量比较稀少，但看着水流经过大岩石的痕迹，可以想象水量比较充足的时候，在这里可能形成的急流或是瀑布，会是怎样的一番特殊景色？大岩石上也有留下步道新建的年份，标示了2009年。步道的尾段就是绝壁的正前方，一般情况是差不多走到这里就算是终点了，但其实它终点的左侧还有一条小路，可以继续往里面走。不过这里的路况就比较不好，属于像是登山队在走的那种路径。如果想要再往更里面走的话，建议就要装备比较充足一点。那因为今天是第一次来，没有那么充足的准备，所以就到这边休息一下就好，不打算继续往里面走。从登山口走到终点绝壁这里，也是差不多20分钟左右。所以最后总结一下，如果你是从姜子寮公园开始登山的话，单纯就一直走，没有停留，那么你走到半山腰的停车场，就是大约15到20分钟，然后半山腰到登山口，登山口再到终点绝壁，每一段都是差不多的时间，整段路可以说是非常的轻松休闲。今天的姜子寮绝壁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希望这集的资讯哦，你咧用我是讲什么鸟来想要叫？来这里登山的朋友，可以依照自己的体力状况和习惯，选择要从什么地方开始登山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
记得帮我订阅和分享，还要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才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上传的影片通知。我是圣光，一个想和你分享生活的人。下次见喽，拜拜。都看到这里了，别忘了不要逼我关门放狗。